第451集，四局，一胜，一负，两平，丝毫没占到优势，关键是对方全是五品。最后一局，胜了还好，这要是输了，那就真的丢人现眼了。哪怕胜了，打到这地步，也有些丢人到家了。李默没说话，王部长也不再耽误，开口朗声道，切磋到此为止，双方平局。李飞气得想吐血，李寒松更是不乐意，大声道，还没结束呢，他可是和方平约定好了，胜了才有神兵的，现在平局算怎么回事啊？这话一出，李飞更憋闷了，我都没说什么你还不乐意了，你真当我没办法斩了你的狗头？李寒松话音一落，李飞头顶三座三焦之门，一脸的愤怒，来啊，大不了老子开启一扇门户，跟你斗到底了。李寒松也是脑袋金光闪烁，显摆什么，我撞死你。不过这小子挺耐打的。李寒松也不得不承认，李飞比前几个家伙好一点，尤其是那个胖子，那个胖子受点小伤居然不打了，这个李飞受伤虽然不重，可也不算轻，能打到现在，他也就仗着铁头金身的优势强撑着了。两人剑拔弩张，下方方平忽然道，二位莫伤了和气，大家切磋为主，点到为止，何况我和郑师兄这边坐得也太久了，二位给我们一个表现的机会如何？这话算是给两人下了个台阶。李寒松嘴不怂道，也就看在方平的面子上，要不然。说罢，这家伙转身就落地而下。方平扫了他一眼，李铁头膨胀了呀，再打下去你要跪了，还装什么大头蒜，现在都可以和秦凤清当兄弟了，头发都被人打没了。以前觉得李寒松还挺憨厚老实的，现在方平微微低头，也不知道啥情况，是实力变强了所以就膨胀了。至于他带的，方平不会承认的，他和李寒松又不是太熟，关我啥事？当方平走出的一刹那，操场四周忽然响起一阵响彻魔舞的呼喊声，社长无敌，无敌，吼声喧嚣。这些人交手是在魔舞校内，虽然没有对外通知，可打起来也是声势浩大，此刻场外早就聚集了无数学生，当看到方平走出，不管是真心实意还是拍个马屁，先喊了再说，要不然社长知道他们在这儿没给他助威，回头扣发学分怎么办？方平微微朝四周点头，朗声道，诸位同学，切磋而已，不要喧闹，让师兄们小看了我魔舞。话音一落，全场皆寂，方平之为可见一斑。方平嘴上这么说，心里考虑着回头要不要再发点福利，看看什么叫众望所归，看看什么叫做威望服众。秦凤清这家伙上场的时候有这待遇吗？对面郑南琪脸色凝重，别的不说，就说这人气，五大第一人果然名不虚传。方平能获得这样的威名，要说实力差显然不可能，武大这边四人出场实力都是极强，那个光头弱一点也是唯一输了的人，而且越往后越强，方平压阵实力恐怕比预期的要更强。郑南琪脸色凝重，方平则是轻松笑道，郑师兄上了擂台，我昨日就已经说过我会全力以赴，希望郑师兄也不要留手。自然。方平潇洒自若，轻轻抚摸着腰间佩刀，轻笑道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出刀了。主席台上，李老头忽然轻咳一声道，方平，他们是客人，平乱刀别用了。方平闻言想了想，点头道，那就。郑南奇感觉自己被侮辱了，脸色瞬间变了，沉声道，方师弟
既然说了全力以赴，那就不用来这些。方平有些为难，不过很快便道，也罢，我真要这么做了，倒是对魔物不敬了，那就开始吧。台下方平说着开始，休息区秦凤清忽然叹道，哎，完了。众人纷纷看向他，就连李飞都顾不得瞪着刚赶来的李寒松了，沉声道，什么意思？秦凤清再次叹气，四处看了一看，一旁苏子素很懂事理，急忙掏出了几颗能量果递了过去。这几战秦凤清一直在帮着分析战斗，包括介绍其他人，不过大光头有个不良嗜好，不吃东西说话磕磕巴巴的，吃了才能说的不结巴。秦凤清一口吞下，这才迅速道，方平的刀法不咋样，别这么看我，我认真的，刀法还不如我呢，不过他实力极强，和李院长学习养刀术，曾经一刀击败了李铁头，差点一刀斩杀了他。李铁头五品，方平四品，换句话说，现在说不定也能一刀斩了李铁头。李兄，你刚才和铁头交手，知道他实力的。上次方平养刀个把月而已，我算算，这次他从除夕之后就没再拔刀了，也有一个多月了。秦凤清说着，继续吃果子，再次补充道，那时候四品，现在五品巅峰，就他现在这气血，刀养的都不知道有多强了。众人纷纷凝眉，李飞看向满身血腥的李寒松，李寒松则是干咳道，那是之前，现在他未必能一刀败我。一句未必能一刀败我，代表这家伙也不自信，能不能扛住一刀。李飞可是知道这家伙有多难缠的，这岂不是说。想到这儿，李飞急忙朝下方看去，操场之上风起云涌，当方平扶刀的那一刻，郑南七脸色极为凝重，五品初段的方平偷袭之下，曾经一刀斩杀过六品初段的武者，筋骨复苏之后曾经斩杀过六品中段，如今他跨入五品巅峰，筋骨和半筋身铸就，这些天来也已经磨合完毕。当日他气血最高强度是4800卡，今日却是5999卡，提升了1000多卡的气血。在比起交流赛期间，方平气血更是增长了一大截，此刻方平只是扶刀未拔，就已经气氛压抑到了极致。主席台上李默更是脸色一变再变，郑南奇是个白痴吗？还在给对方蓄势的时间。在他眼中，此刻这个叫方平的小子正在开启筋骨，是的，筋骨。这还不止，对方手中一道道天地之力涌入刀中，方平腰间的佩刀已经开始震颤虚空了。这时候比赛已经开始了，郑南奇此刻要做的就是打断对方的蓄势，而不是一直在干看着。白痴，你以为这是自家人切磋吗？你还等对方蓄势结束再出手吗？李默这位八品强者本可以淡定无比，可今天的确是有些被气到了，之前几战都是丢人至极，这一战也许更丢人。郑南奇武道精神很足，因为他是六品高段，所以他知道方平在蓄势，却是一直在给他时间。此刻操场上风起云涌，单从气势上来说，还没打郑南奇就落入了下风了。李默心中狂骂，李老头也有些无语道，方平其实早就可以蓄力的，可他一直等到比赛开始，就是想更公平一些，没想到李老头见这位同姓老哥有些发飙的冲动，没再打击了。你振兴城的小子是真的有些傻。想了想，李老头忽然道，你们那边有电视可以看吧？他是不是看武侠剧看多了？闭嘴。骂他的不是李默，是王部长。李长生这是要找架打呀，人家郑南奇还是个孩子，崇尚武道精神，
等对手蓄势完毕，完全没问题嘛。王部长心里帮着安慰了一句，再看看郑南琪，哎，算了，你小子恐怕一刀切的命了。方平都快凝聚三十轮的天地之力了，你再不打断他，一刀能活活劈死你，待会儿还得老子出手才行。王部长默默看着，三十五轮左右了，四十轮左右了，孩子，再不打断我就要没等他出手就阻拦了。四十五轮了，方平，你够了啊，你身体承受力也差不多了，好歹留点面子，还真要一刀劈死他不成？虽然方平的四十五轮天地之力和他们这些强者比起来差距不小，可本质上还是一样的，差距只是使用的人而已。凝聚到五十轮就有把握一刀劈死对方了。王部长还在默默计算着，台下方平有些为难了，郑南琪好单纯啊，我是一刀击败你呢，还是一刀击败你呢？你早点打断我，我好歹跟你打一会儿嘛。方平没早早蓄力，其实还是有些放水的心思的，凝聚的天地之力不足，郑南琪也有神兵在手，一刀是劈不死的。可现在方平一度都想停下来算了，比赛都开始了，这家伙居然就这么一直看着他，他没隐藏能量波动啊，这么明显了。感觉到手臂略微有膨胀感，方平还是主动停了下来。四十五轮一刀斩出去，小郑同志可以接下来吧。郑南琪也不是真的单纯到家了，就在方平停下来的那一刻，郑南琪陡然动了，空中留下一道残影，下一刻郑南琪拳头上爆发出无比耀眼的光芒，他用的是神兵拳套。方平眼神雪亮，就这个拳套给大狮子了。大狮子的血腥拳套在神兵之下也是闻名全国的。之前方平还在想着神兵不匹配怎么办，现在看来这拳套给大狮子用应该问题不大。灭神一刀斩！就在郑南琪一拳轰来的同时，方平拔刀了。刀一拔出，四周土地瞬间掀起，尘土飞扬，一道通天的光柱瞬间升起，操场四周一些低品学生更是连连倒退，能量余波拍击的他们不断倒退。主席台上李默蠢蠢欲动，做好了随时救援的准备。先是一道刺眼的光芒传出，片刻后伴随着响声传来的同时，一道身影倒飞而出，尘土飞扬中方平抽刀回鞘，踏空而立，四周尘土到他身边瞬间落下，恢复平静。远处郑南琪落地不断倒退，接连退出上百米，地面被踩出一道道蔓延开的龟裂纹，操场外围的铁丝网直接被撞得飞出数百米之远。郑南琪双腿拖动，最后更是划出一道几十米长的拖痕。直到停下的那一刻，郑南琪脸色瞬间惨白，一口血液从口中喷出。抬头看了一眼已经在他面前落下的方平，郑南琪脸色雪白，喃喃道：五大第一人。这就是五大第一人的实力吗？这就是自己觉得没什么的五大学生吗？一刀败了。今日五战，其他人打得再惨再丢人，其实也不算真的很惨，蒋超小伤而已，秦凤清伤势很重，姚成军也只是勉强击退了江西炎，身上也是受伤无数，王金阳、李寒松都是艰难打成了平手，并非真的实力就比他们强。可比上方平，他居然一刀都未接下，刚刚那一刀方平后来好像流利了，他能感受到出刀时候和刀拳相交的那一刻爆发力的不同。对面方平一脸歉意，微微躬身道：郑师兄，作为五大学生当中目前的第一武者，我不能败，魔武亦输不起，抱歉。郑南琪满脸的苦涩，欲言又止，方平没说话，上前扶了一把。
轻笑道：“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，今日我们不醉不归。”嘴上说着，方平余光看了一眼拳套，我去，神兵就是好，这一刀劈下去，拳套还是拳套，一点痕迹都没留下，厉害，幸好没劈碎，要不然拳套可就没了。场中方平一刀击溃了郑南奇，场上秦凤清再次一口吞下一颗能量果，摸了摸肚子，不能再吃了，再吃能量消化不了了。见李飞几人仿佛有些受不了这个刺激，秦凤清故作小声道：方平其实留手了，起码保留了一半的实力，你们，哎，他大概也没料到老郑实力差到这种地步。秦凤清摇头不已，一副很无奈的表情，拍了拍一旁的蒋超，叹气道：哎，胖子，真不是打击你，你上场他半刀就劈死你了，之前我说他一个打你们十个，你们不信啊。李飞脸色略显难看道：他蓄力了很久。秦凤清再次叹气道：哎，他故意放水呢，想让老郑打断他，好歹给你们留点面子，要不然他蓄力还用这么久？谁知道你们这实战经验，没谁呀、啊。就这么干看着，到后来没看他自己都不再爆发了吗？早知道如此，该继续放点水的。秦凤清，王金阳低喝一声，斥责道：别乱说话。秦凤清了然，干笑道：大家待会儿别告诉老郑，知道了他还不得受打击死了，这事大家都别说，现在看起来老郑好像也没受伤，方平蓄势这么久才勉强击退他，他大概好受一些。其他人没吭声，蒋超抹了抹不存在的虚汗，骂骂咧咧道：我去，好凶残，这家伙昨天不是说他杀的六品巅峰是受伤的吗？秦凤清无语道：就算是受伤了，他那时候才五品中段，现在都巅峰了，实力涨了一大截，你们怎么想的？蒋超一脸郁闷，吐槽道：我看他挺和气一家伙，怎么这么狂暴？和气？秦凤清都想开骂了，不过考虑到骂了大概会被方平打死，笑了笑道：他是魔武的武道社社长，对客人自然是友善的，可武者嘛，一旦交手那自然要疯狂一些。他不是才下了四次地窟吗？是啊，不过他下地窟一般都是和高品强者交手，所以实力相对强一些。几人纷纷闭嘴，半晌李飞低沉道：看来是我们坐井观天了，原本要是输了他们恐怕很难接受，可今天打从一开始开局到现在就没有好受过，几次大战下来他们都考虑到输了的结果了，加上对手也过来了，并没有表现得很嚣张很猖狂，陪他们聊到现在几人心里也好受了不少。此刻最受打击的郑南奇也正在和方平边走边聊着，看样子心态还好，这么一想几人又好受了一些，心里好受了一些，可一想到五把神兵，下一刻几人脸色彻底变了，真输了五把神兵，要人命了呀。